那么欢迎来到最新一期的魔玩杂货部，我是部长73。那11月6号其实今天的话，万代魂展的开放的同时其实这个万代玩具部其实也在凑热闹。我们今天来看一下那个假面骑士官方推特在11月6号早上8点钟的左右，他放了一条比较迷的一条推特消息情报解禁 Deluxe 火焰剑烈火 Sound Update Edition， 这个 DX 火焰剑烈火的这个声音升级版。这个是个什么东西呢？我们今天来一起跟部长来看一下。这边的话就是在 PB 网店的这一个火焰剑烈火音效升级版的这个页面。可以看到那这其实就是一个标准的一个 DX 火焰剑烈火但是呢，可以看到李西施跟我们一般的已经正常发售的那一把 DX 火焰剑烈火相比这一把其实在部分的涂装上有做了一点变更，感觉还是做了一些重涂装的一些设计我们来看一下重点这个本套装内容是什么东西呢？首先就是我们这一把圣剑就是这一把火焰剑烈火，然后是火焰剑烈火这个文章这个文章的话这边有写一个叫做一个重涂装版，就是说这个文章的话万代有做过其他一些特殊的一些涂装处理的。然后是一个 Micro SD 卡然后是 Micro SD 卡对应的这个就是变成正常 SD 卡那一个卡套一共就是这4样内容所以呢这个是个什么东西，就简单而言就是平时呢在一部假面骑士放送完结之后，那惯例万代是会在放送结束之后在 PB 网店来放出一部分，比方说一些纪念套装的一些预定，对不对？比方说会收录一些主角的一些台词或者说一些各种各样一些音效，就是会追加一些豪华音效，会收录在一些变身道具里面。那这一把声音升级版的这个火焰剑烈火呢，就等于就是说大家可以就是每时每刻在每周放送结束之后，可以及时的来听到这个相对应的一些剧中的主角们说的一些台词所以呢这里面套装当中不是收了一个 SD 卡嘛，这个玩法的其实也很简单每一周的这个 C 把放送完结之后呢，在这个假面骑士官方网站这个 Kamen Rider Web 上面就会定期会官方会上传一部分的一些声音资料，就是这个数据，然后把这个套装当中所对应的这个 SD 这个卡套这个小卡嵌大卡吧然后把它装到你的电脑里，然后把这个数据下载下来之后，再把这个小卡拔出来，然后把这个小卡拔出来之后呢，套进这一个套装当中的这一个火焰剑烈火当中，就可以进行一个数据的一个更新那更新的这一个数据呢，其实就是在剧中所收的一些我们主角们说的一些台词其实就是一个比较及时性的这一个纪念版套装，其实就是然后根据这个更新的这个资料呢，来把这个主角们这个像飞羽真这个台词就寄宿在这一把火焰剑烈火当中了当然，这个刚才有介绍过，就是本次套装当中是只有这一把圣剑的，所以说那个腰带扣和这个剑鞘呢，这个是不搭的所以这个万代这个销售策略还是比较牛逼的，好吧？那么打个比方来说，正常当然这一把 DX 的声音升级版的这把剑呢，充其量它还是一把 DX 玩具，好吧？所以呢，正常的 DX 联动玩法它其实都是具备的，只不过是另外追加一些台词嘛。所以说，打个比方把这把剑插进这个腰带这个剑鞘当中之后呢，就会说，モノの結末が俺が決める这个故事的结局呢由我来决定，这个就是我们主人公的一个标志性台词，对不对？然后在变身的时候，基本上就是把刀拔出来之后，这个烈火拔刀，然后就会说句変身，对吧？这个就是和剧中的这个变身的这个流程，其实就是比较贴近了这个然后像是在发动必杀的时候，还会说着火焰十字斩，对吧？这个其实剧中当中都是有收录的，就是相对来说就是一个更比一般性的 DX 玩具更加怎么说亲和度更高，或者说就是一个代入感十足的更多的一个玩具嘛，应该可以说是然后更新资料的话，会从11月20号预定就是看这种官方就会慢慢的把这些数据慢慢上传上去了，这样子一个。然后另外的话，还有一个比较令人激动的就是通过把那个之前已经发售的那个水世剑流水这个文章和雷鸣剑黄雷的这个文章装上去之后呢，还可以对应像那个轮太郎和贤人的一些台词也是可以发动的。
S8的这一个必杀技，Blaze 这个必杀技都有啊，所以感觉内容的话，其实还算是比较牛逼的感觉，具体就看这个台词收录多少内容了，那这边的话会有一个官方的这一个视频简介，这个视频的话到时候就放在那个2P 了，好吧？大家感兴趣可以去看一下。然后另外呢，这还有什么呢？这东西其实到目前是一个抽选贩卖啊，可以看到，募集的话是从6号，就是从今天开始到11月11号为止。这个募集之后当选发表是在11月12号，所以这东西的话截止到目前啊，还算是一个就是数量限定的一个抽选贩卖。当然，关于这一把剑的话，部长的话其实也已经应募了，但是抽得中抽不中的话，这就完全看脸了。好吧。当然这也不是说现在是限定啊，只是放在之后它还是会作为一个正常销售，可以看到，这边，万代会在11月下旬来开放明年3月份的推出的一个正常的一个网络预定啊，所以等于说，如果说你抽选中的话，在本月底之前就可以拿到这一把剑；如果说抽不中的话，那就要等到明年3月份了。就是这样子一个感觉。而且价格还是比较感人的，这么一套就这么一把剑，说就要8800日元了。这个价格的话，如今那个圣剑出奇可以买2把了，真的差不多。好吧，反正到时候抽选结果的话，部长也是会尽快在 B 站状态里面，我会跟大家说一声，好吧？看脸。个人还是比较希望能抽中的，那 OK， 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一个所有内容。我们稍微看了一下这一个传说中的这个火焰剑烈火声音升级版，感觉还可以吧？具体看实际内容物表现如何了，好吧？那感谢小王，记得多多关注的频道，并记得点赞、投币、分享支持。我是部长73，下期节目再见，拜拜。